大家好，这里是一二水族，欢迎大家的点赞以及关注。这两条比较逗逼的观赏鱼，大家应该很多人看过它们的，但是很多人根本不知道这种鱼是什么鱼。它其实就是虾虎鱼，而且是海水鱼。如果您是玩海缸的，可以养这种鱼，但是海缸这个维护成本啊，什么地方各个成本都比较高，可能真正玩海缸的朋友还不多。咱们知道这个是虾虎鱼就 OK 了。然后今天呢，咱们主要就是给大家介绍一下咱们淡水里面的一些虾虎鱼。如果说您是玩这个原生鱼缸的，或者说玩草缸的，里面想养一些这个底层的观赏鱼，虾虎鱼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其实养虾虎鱼最佳的鱼缸就是那种原生鱼缸，往里面多扔一些石头，铺一些沙子，这样是最好的。目前全世界发现的虾虎鱼的品种有2000多种。其实，在我们国内有很多原生的虾虎鱼，都是色泽非常非常漂亮的。像我家本地，我经常会抓到那种紫鳞吻虾虎，虽然说颜色不是特别好看吧，但是也挺好玩儿。应该在某些这个山区的小溪当中呀，有一些虾虎鱼是色泽比较漂亮的。像云南、广东这一带应该是有很多的。虾虎鱼它主要就是肉食性的鱼类，别看它个头不大，它喜欢吃小鱼、小虾，还有红虫，或者说其他鱼的鱼卵。如果我们在鱼缸里面养这个虾虎鱼，给它最好的饲料就是一些虾肉啊，或者说红虫啊，这两种就可以了。